第33章，宋果的电话。茶餐厅的音乐如同涓涓细流，宋果很紧张地走进餐厅，他看到了平江。平江先生，我是猎头顾问宋果。平江皱了皱眉头，宋果忙道：我们司总马上就到了，这个时候应该在停车。平江的脸色这才恢复正常，他点点头。宋果舒了一口气，他感觉刚才平江看的那一眼像刀一样犀利，让他感到很大的压力。博越公司的人实在是太牛了，个个牛逼哄哄，尤其是平江这样的小工，宋果之前接触了几个，凭他的能力一个都拿不下来，最后必须老板亲自出面。他的老板叫司令，是个很干练出色的经理人。司令进门就满脸堆笑，让人如沐春风。他坐在平江的对面，道：恭喜你平先生，您的职业生涯在上高必然迎来新的高度。实话跟您讲，互联网整个行业正在酝酿一场巨大的革命，博越科技一家独大的局面很快就会被打散。具体的情况我肯定不能透露，但是有一点平先生应该知道，现在某啊某度都在发疯似的找盈利模式，不管这些互联网公司找什么样的盈利模式，都离不开营销，都离不开一线的销售，所以资本会介入互联网营销，一旦资本介入，必定是烽烟四起。现在上高只是一个深圳本土小公司，但是这种局面很快就会改变，而平先生在这个时候加入，时机恰当。平江点头笑道：谢谢司总，上高的诚意很足，而且看中了我的综合能力，所以我们的合作顺理成章。是这样，平先生，今天约你是让你帮个小忙，我们这里有一份博越深圳公司的员工名单，您能不能帮我们看一看，帮我们圈一下重点目标？平江愣了一下，眉头一挑，司总，您不会想把我们深圳公司的人都挖了吧？司令哈哈一笑道：我们猎头公司主要就是服务职业精英，帮他们找到更好的职业晋升阶梯。司令给宋果使眼色，宋果连忙从包里拿了一份名单出来，平江把名单拿在手中，用一支笔在上面勾名字，他勾了10个名字出来，这是10个小工啊！一声惊呼，宋果下意识地捂住了嘴。平江瞟了他一眼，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吗？宋果盯着名单，摇摇头又点点头，憋了好大一会儿，他指着一个名字道：这个人好像是新员工，他也是小工。平江笑了一下，道：你说陈斌吗？我觉得这10个人中，这是你们最要重视的人，他创造了博越深圳公司成立以来的一个记录，那就是新员工入职2个月成为小工 ZXR。上个月我们深圳公司的销售冠军就是他。好了，我能帮你们的就这些。我想说的是，博越的销工都不好对付，不是每个人都跟我一样有自己的职业思路。我祝你们好运。平江走了，司令把名单拿在手中一个个的看，他忽然抬头看向宋果道：宋果，这个陈斌你认识？宋果道：我认识。那你约他出来，我来跟他谈。我不是，司总，陈斌一个刚入职2个月的人，他能干得了销售经理？不可能吗？宋果，你怎么这么幼稚？你没听平江刚才讲的话吗？平江是什么人？是互联网营销金牌级的销售员，他推崇的人你有疑问？宋果满脸通红。司令又道：你要明白，这一次是大手笔，我能谈的只到销工这个级别，而你连这个级别的人都不能应付。博越不是传统的公司，他们是行业的骄子，所以他们公司的这些人都是精英，我们固有的思维要打破。司令顿了顿，道：我直接一点讲吧，宋果，如果你能搞定这个陈斌，公司奖励你5000块现金，而且我可以全面协助你。我忽然接到宋果的电话，我道：宋果，怎么又想着找我还钱吗？陈斌，能不能出来坐一下？我想跟你谈点事儿。谈事儿就免了，我现在他妈的在公司都混不下去，分分钟都可能被扫地出门，我没有心情。我直接挂了电话，心想这下好了，安静了。没想到只过1分钟，他电话又来了。陈斌，你怎么这么冷酷啊？你主动跟你打电话，你就这么敷衍的吗？我一听宋果这话，乐了，道：宋果，不是说你走你的路，我走我的路，再无瓜葛吗？都他妈没瓜葛了，你打什么电话啊？操！我再一次把电话挂断了。又只过1分钟，电话又来了，我懒得接了，可是宋果就一直打，我实在忍不住了，接了电话道：你发疯了吗？有神经病！陈斌哥，我给你还钱。我听到宋果说话的声音都在发抖，不知为什么，我心里忽然酸了一下。我本来以为自己已经心硬如铁，但是这一下没有争气，竟然心软了。你在哪里？他说了一个位置，我一个人走过去，我看到了宋果，他站着，他身边坐着一个面容姣好的女人，看到了我，宋果笑盈盈的迎了上来，道：陈斌哥。我瞟了他一眼，一下就想到了那天分手的狰狞，但是今天他完全没有那股力气了，似乎又变成了那个百依百顺、小鸟依人的样子。我没说话，宋果主动给我介绍，说那个女人是他们公司的老总，叫司令。司总。司令非常客气，笑盈盈的给我递名片，做自我介绍。我看了他的名片，道：司总，您有什么话但说无妨，我知道您的事情肯定很忙，我也一样，
我们无需客套寒暄，司令便跟我讲，说希望能高薪聘请我去干互联网的营销经理。我一听乐了，问高薪聘请，多高的薪？司令被我问得发懵。一旁的宋果道，底薪给6000，还加上经理的提成。我哈哈大笑，把司令的名片收了起来，道，名片我收了，咱们也可以交朋友，但是高薪跳槽还是算了。你这么跟他们说吧，6000块钱这家公司可以拿去打发叫花子。我说完，直接把新买的摩托罗拉 V3 抓在了手中，另外我手中还抓了一包华子。